芊芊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愿意。时间就这样记住你只巧克力酒，还有那些和我牵过的手。现在，张老师，别来无恙啊？样什么样？我看你挺开心啊。我还行吧，就那样。但是我感觉你好像不太开心啊，要不然你说出来，让大家开心开心啊。我呢倒是没什么，可是，在未来的10分钟，你才是这个故事的主角啊！你会为我们演出一场可温馨、可浪漫、可感人、可带劲儿的好戏。从此以后，你再不会拿我打岔，你会觉得你的人生从此平淡无奇、波澜不惊啊！小随便，怎么一个假期没见，你还是那么的帅气啊？谢谢啊。大哥，小大哥，大哥，芊芊，芊芊，芊芊，下班啊？说正事儿。芊芊，你看啊。咱们也认识有一段时间了，啊，说重点。芊芊，嫁给我吧。哟，小白哥，您在这儿求婚呢？那求婚总得有个求婚的样子吧，至少这花儿是不是？还算你有点长得。那这戒指，总不能随便开个易拉罐就糊弄了吧？芊芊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你说什么？芊芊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愿意。时间就这样记住你吃巧克力酒，还有那些和我牵过的手。现在各自都忙碌在工作和生活。邱主任啊，让他们赶紧走。教书育人的学校，弄这事儿，成何体统？哎，看什么看？看什么看？上了，上课，开工。走了，走走走走走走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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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看什么啊？我姐。再看下去，眼睛要长痔疮了。你走。哎，我发型。你可以让稻草吗？让大爷。看正面。让。太热了，口味气质，不是这样。
看得出来，大家在新的学期1年里很有干劲儿，值得表扬。接下来，我们开始点名。安纯纯，到。去了一趟韩国，阵容很失败。老师，我读书少，你可别骗我啊。慕容兰洛，到。不错。到。陈有年，到。下次来上课的时候把胡子刮了。好的，知道了。贝小丹，贝小丹，安静，大家安静一下。首先呢，我要强调一下高二2班的班规：上课不许迟到，不许早退，不许玩手机，不许上微信，不许聊陌陌，不许泡帅哥。要发扬我为人人，人人为我的精神。好，大家鼓掌。叶玉虎同学，第一天上课就睡觉，是不是昨天晚上撸多了一点？梁老师，出来一下，找你有事儿。邱主任，找我？啊哈，是这样。我呢，代表校方通知你，你被解雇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不再担任高二2班的班主任，同时呢，也不再承担任何的教学任务啊。邱主任，我没听清楚，你再说一遍。哎哈哈，很简单，意思就是说，你可以走人了。啊？好啦，如果你有什么问题呢？去找校长吧，啊！自习。什么情况？开学第1天就让咱们上自习？你们说会不会是老廖又有什么事儿了？你以为谁都跟你似的，成天惹事儿？行了，安静。自习。校长，什么事？校长，您刚刚入职，我作为您手底下的兵，特别不反对您新官上任3-8，并且还希望跟您摇旗呐喊，大振声威啊！可是您这把火是不是烧得有点大呀？直接把我这个班主任送去火化，是不是有点不太妥啊？我这个人做事啊，一向就是公事公办。廖老师，啊不，小廖，我知道呢，你在语文老师和班主任这个位置上做得很不错呀。但是教育事业是马虎不得呀。我对你的情况呢也了解了一番，你这个班主任做的的确有点名不正言不顺。我知道你对教育事业充满了热情，特别想成为一个辛勤的园丁。但是，学校是神圣的，它容不得半点污秽的东西，你知道吗？据我所知啊，你根本就没有拿到师范学校的毕业文凭，
充其量就是个高中问题。你怎么能当高中的老师呢？就算我同意了，那别的学校怎么看？别的老师怎么看？学生家长们又怎么看呢？您看能不能通融通融啊？通融。那你说怎么通融？